俄罗斯的大须鱼，刚搁冰箱里拿出来，拔凉拔凉的啊，香！今天喝点儿灭了胃气，我的靠！来点止补酒，心窝子哪里外去？哎呀，刚搁冰箱拿出来，特别好啊！这酒花，行，打得慢的，再来点大须鱼，看有没有纸啊？哎，大鱼白，这回是讨上了。贼逼！来，兄弟，老铁，为了你的健康，挖个那里，白夜喝来。